注意看，视频中一男子背着饲料桶走进鸵鸟舍，黑鸵鸟向前走了几步，不料他突然一个加速冲向男子，好在男子反应快，立马举起棍子反击，但黑鸵鸟并没有就此罢休，再次一个加速，凶猛地冲向男子，男子被吓得连连后退，慌乱中他举起手中的棍子乱扫，黑鸵鸟见状躲开了，男子见黑鸵鸟没有了之前的嚣张气焰，便举起手中的棍子教育了他几句。黑鸵鸟转过身，气汹汹地看着男子，男子放下饲料桶，双手挥着棍子驱赶，不料黑鸵鸟越战越远，他再次凶猛地扑向男子，之后双方消失在画面中，视频中也只能听到阵阵响声。几秒钟后，男子被黑鸵鸟追着，再次出现在监控中，他试图用棍子教育黑鸵鸟，不料棍子直接被踢掉了，紧接着黑鸵鸟狠狠地踢了他几脚，男子被吓得落荒而逃，他边跑边回头张望，黑鸵鸟在后面穷追不舍，他再次成功地把男子追到了监控死角，这次画面中传出的响声明显比之前大很多，看来双方战况应该很激烈，最后也不知道结局如何，只看到黑鸵鸟独自回来了。